Let's welcome the Jockey and Fat Bird. 特别来宾请来了江蕙，哎呦！一路送阮头车站，人人情分感动，依然声心情动，山来目眶红。 江蕙别来无恙，还好。哎，我们兄弟二人相当的思念阁下。是啊。啊 Me too。加岁呢？今天要给。对啊，这一段时间我们没有见面，哎，消息呢各自对外发展。嘿，我甲什么人，个韩国的，个法国的，哎呀，什么你伫美国，个什么安居乐业，个真侪人甲你堆哎，造成我们两个在荧幕前面的魅力大大的削减。哎呀，哎，这是一件真恐怖的代志哎。这个对我们两人来说，简直就是一个很大的伤害了。是啊，这是要安怎挽救嘞？哦，今天相逢了，哎，才小等用挂了怎样两个人的默契？哎呦，哇，贵宾临，今天来到我们节目啊，贵宾临，贵宾光临，给他们几集，先唱首歌来赞美一下。我跟你讲，我们也不是随便赞美嘿，这个人爱我告这个口拉数，库拉斯，我们费玉清才会为他唱一首歌来赞美。哎，麻烦来。哦，哎呦，哎，有一位美丽的姑娘，生长在幸福家乡。她有着明亮的眼睛，充满了迷人幻想，陶醉了人们的心房，人们都为她疯狂。小伙子个个都追求不上，他只要自由的飞翔。姑娘，姑娘，美丽的好姑娘，快来跳舞，快来歌唱，不要辜负了好时光。姑娘，姑娘，美丽的好姑娘，快来跳舞，快来歌唱，不要辜负了好时。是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这要合音啊！好时光。哦嘞，哎呀，哦
你唱我来跟他叫气喘一样哦，哦，袂气就给说他喘起去。袂说《聊斋志异》。无啦，今你 key 太低啊，我普通拢唱个关3 key 啊，来这头，这样子还不行啊。啊，要个无还有啊，你先示范一下。哎，江蕙长得真美丽呀，哈利哈利哟，大大的眼睛，红红的嘴呀，哈利哈利哟，长长的腿呀，美丽的脸儿啊，哈利哈利哟，甜美的歌声万人迷呀，哈利哈利哟，哦嘞哦嘞，哈利哈利哟，哦嘞哦嘞，哦哈利哈利哟，越来越拍我。每个的眉毛都是用花的，哈利哈利。您这是唱什么呢？先把他的 K 最几对。干什么？这又不是第4台，你干嘛啊？你这样子，我们还要打马赛克了呢。我的 key 太高，哦，key 太高了，那可以马上降 key 嘛。改呀，给你改呀。慢慢来。哎，每个的眉毛真漂亮啊，哈利哈利哟，不过都是用花的呀，哈利哈利哟，费玉清的身材真是好，哈利哈利哟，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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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利。我的真的，一笔真的。看到没有？我有钱了，真的。看起来以为很简单，不容易啊。不容易耶，还自己要想。对啊。呀不行，你这边还有赞美到眉毛真漂亮。我这样买了，没是真的，那种鹅肉出来。你来点来。当当当当当当，棒棒。费玉身材真费玉生啊，费玉生哇，我费玉清啊，真斯文呀，哈利哈利哟，他现在是个单身汉呀，哈利哈利哟，一辈子都不想结婚呀，哈利哈利哟，我的孩子在等遗产呀，哈利哈利哟，看到没有？就这么简单嘛。哦，但是太毒了一点。对呀，亚西人。空腔可能有香港脚呀，哈利哈利，看到？就这么简单啊。好了，我想到了，来。想到了，哦。费玉清啊，真强壮呀，哈利哈利哟，哎呦，每次打牌呀都输钱。哎呦，哈利哈利哟。你记比较好没事，大摆记得我输个头是。哎，这是一种赞美，哎，还有一种情歌对唱。哎呦，情歌对唱。我告诉你，这一辈子没有跟江蕙合唱过或者出合集的人呢，简直是几世人 Q 港啊！但是跟他出的人啊不容易啊，8字都要有够重跟硬在，8字要够重。不会啊，那些人都很红啊。昂英红唱歌，跟你合唱了，现在终于快要变成牧师了。哦，对对对，神爱世人，对不对啊？说是下面怎么遁入空门？囊凡跟他唱了一首歌，一种感觉。有的时候我感觉你好温柔，很棒啊！听说唱完以后，那是他最后一张唱片，唱片公司也倒了，管啊，那就没有再出过唱片。所以这8字要够重才能跟他合唱。李茂山，哎呦，只是唱片公司谈，希望跟他合唱一下，结果拉斯维加斯就输了好几百万。哦，辽宁高能。宋七力，跟江蕙拢无关系，和无关系的人爱出代志，就像偌恐怖的。哦，哎呦，所以讲我这个人8字就是有够重哦，不是咧有这个8，40岁搁参唱一尾蛙铃，我就是挑过伊要甲伊合唱。你看雪中红啊，选择我甲伊唱偌济遍，对不对？我的光芒嘛是同款。爱用相片甲冲洗的方法才会看得出来。来，吴仔条，咱来合唱一首情歌。放马过来，我怕什么啊？我们来唱了这个歌，平常观众还听不到，看您的反应怎样。哎呦，我们看看江蕙，她能不能唱出一些儿歌？费玉清先带头。泥娃娃，泥娃娃，一个泥娃娃。我做他妈妈，我做他爸爸，永远爱着他。他是个真娃娃，不是个假娃娃。他没有亲爱的爸爸，没有妈妈。泥娃娃，泥娃娃，一个泥娃娃。
我做他爸爸，我做他妈妈，永远爱着他。嘿，哎，我有一个小毛驴，我从来也不骑。不错不错。有一天我心血来潮，骑着去赶集，我手里拿了个小皮鞭，我心里真得意。不知怎么哗啦啦啦啦，我摔了一身泥。雪霁天晴朗，腊梅处处香。骑驴把桥过，铃儿响叮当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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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响叮当。啊，花彩的屏风样，伴我书生青云，共度好时光。我丢你啊！哥哥爸爸真伟大，你到我家，为国去打仗，当兵笑哈哈。走吧走吧，哥哥爸爸，这事不用你牵挂，只要我长大，只要我长大。哦。三轮车跑得快，上面坐个老太太，跳舞忙给一块，你说奇怪不奇怪？哦，该讲会了。哦，伟哥怎么唱啊？驴有精，驴有精，爸爸是个老妖精，哥哥姐姐妹妹都是小妖精，全家都是狐狸精，全家都是妖精啊！还有这个歌啊，哎，小气鬼喝凉水，打破了缸，割破了嘴，娶了个老婆吊死鬼，生了个孩子一条腿。哎呦，吓死人了！看，哎，三轮车再干吃，吃金蕉巴肚疼，科技班十动谱，咱两个来跳浪舞。哎呦，还有这个东西啊！哎，算了。 1、2、3，到台湾，台湾有个阿里山，山上有神木，我们一定回大陆，回大陆。